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米家冰箱十字对开门520升的一个冰箱。因为我以前写文案的话就写过这个，就是各种各样的冰箱。我在官网上看了一下，它这个是2899，然后是1贴不到1度电，是双屏的，就是如果说哪怕你放在卧室嘛，它这个是特别静音，它这个运行起来这个噪音没有那么大。然后我们开一下这个冰箱，开的话是先开这一面，然后就从下面开，然后开这一面，它这个空间是很大的就是你放很多东西都不一定能放得满，正常家里情况下。然后你说这里面有没有什么可以讲的？我觉得是它这个顺滑程度，就是推上这个顺滑程度还是蛮好的。然后其他的也没有什么太多讲的，冰箱嘛，是吧？家里用的都很多，无非就是买个大的或者买一个这个单开门的。像这个是容量比较大一点，你像下面的话这些东西都还没有放呢。这官网上边它接受的是很全面的，我觉得没有什么可讲的。它这个官网名字这个叫反正这个颜色还是不错的，是吧？就写的还是有那种低调奢华有内涵的这种沉浸感。这个小 logo 是吧？小米的，它这个也是一个屏幕，能进入这个米家。如果家里都是小米产品的话，我觉得是会比较友好一点。我是比较喜欢小米的，可惜我家里买的是美的的，有点早了。但是这一款2899买这么大，我觉得这个价格还是很 nice 的。